各位同学，那一组怎么那么少人啊？只有一个人啊？那把外面的调进来好了，把外面的调进来并在旁边，这样子就好。连后面2组把他们请进来，好。好，各位同学都拿到我们的今天的学习单了哈，老师刚刚也预告过了，请同学呢就刚刚你研读完的这一个科幻小说，然后呢你也试着发挥你的创造力跟想象力，针对这6大方面哦，食衣住行娱乐。然后呢，写出你认为未来的人类的食会是什么样的一种生活的模式、生活的形态？那衣住行等等，都会以此类推，好好的思考，好好的写一下哈。那待会呢，一样我们这一个时间呢，这一个是给同学差不多20分钟的时间来讨论哈，25分好了，我们到45分的时候，到45分。郑姐，请外面的同学进来，后面2组进来。请他们进来，因为里面人比较少一点。
一边写呢，老师一边来跟同学说明一下，下个礼拜我们要进行小说接龙的方式哦。那小说接龙呢，老师一样会发一张学习单给同学，老师会定一个题目，然后会有一段的引导文字，然后呢，就接下来呢，就让同学一人一句，然后来逐一的来写，一人写一句。所以你们这一组如果有5个人，然后老师会编号1、2、3、4、5，那你就一人写一句这样写，共同集体合作完成一篇这一个小说的作品，这叫小说接龙啊。上次我们所写的小说续写是你一个人独立完成的，对不对？今天我们是发挥团队的力量啊，是一人写一句哦。比方说黄承义他写完了一句话，那就换你写。就像我们成语接龙一样，有没有？但是不用说一定要接后面那个字来写了，不用啊，那就换你写这样子，共同完成一篇这个作品。然后呢，最后我们会请同学上台来朗读那个作品哦，朗读那个作品。那你不要故意陷害别人哦，故意写的很难接。同学，你就可以把自己当上帝一样，你要让那个人生他就生，要那个死就死，要让他去撞墙他就撞墙，对不对？再来有关于学习历程档案还不知道该怎么写的，请举手。学习历程档案，我们期末的报告，学习历程档案，讲义上面都有。来，讲义借我看一下，讲义上面，在我们讲义的这个学习历程档案里面要写的重点内容，注意事项，这里都有都有，那当然这是最完整的啦，写的越完整，分数当然是越高。看一下你的讲义这边都有学习历程档案这边都有了